因为全程热恋的选拔是非常严格的，要经过初试、复试，面试之后还要录短片，就录完短片之后有可能你还会被刷下来，每一个环节都会筛选到许多许多人。然后我下班的路上我就想，我说如果我要是真登不上这个舞台的话，我可能就会在工作之余去长春的洗车厂去问一问，你们这儿有一个叫丙香文的人吗？能告诉我他的联系方式吗？我曾经告诉过我自己，我绝对不会说去主动追求一个人，但是就是因为看到了你，让我有这份勇气，让我觉得站在这儿我很幸运很幸福。阿斌，有没有想过有一天属于你的这份缘分会是如此的浪漫？真没想到，说实话啊，我跟燕子姐完了来到咱们全程热恋这个舞台呢，我当时就以为我上来站个一席两席，有可能我长那么磕碜给我设计，我当时就这么想，真没想到有这一天，我觉得太幸福了，我就觉得我现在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好，我现在只想对电视机前的观众，还有参加咱们全程热恋节目的男女嘉宾什么的，就是我就我这样，我都找到我的幸福了，我不知道你们还在等什么，快来吧。想展示给你。好，好，有请小二哥。哇，别闹，二哥。既不是牛蛙，也不是大臣。这个围巾是我，就是下了班之后，就是没有课的时候织的。然后我想用我这一针一线，让你感受到，在非常寒冷的冬天，有一个人关心你，有一个人想让你感受到他的温暖，并且让你觉得你很幸福。我可以给你戴上吗？可以，可以。给我自己准备了一条红色的，我希望能给我戴上。好。当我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却沉默。抱一个，抱一个，抱一个。大家别着急，还有第二份礼物，我数三个数，你回头好吗？三个数，我回头。对，一、二。